睡个午觉，他非得在旁边，而且发出这个呼噜，听听谁能睡着觉。不亚于一个大汉的呼噜声呀。胖虎，你自己睡吧，我就听着你睡就够了，我也不用睡了。听听，不呼噜啦，就乖乖跟你睡吧。你跟他们去找他们玩玩，你老黏着我干嘛呀？嗯，去吧，找胖虎玩吧。找胖虎叔叔。乖乖，像小受气一样，睡吧，跟胖虎一起睡吧啊。胖虎搂着小乖睡吧啊，真有爸爸样，真有叔叔样，睡吧，不能咬啊。胖虎叔叔抱着睡。要等人家，胖虎，你在装睡吗？等别还等小乖，小乖生气了啊！小乖生气挠你，乖乖挠他挠他，看不跟你玩了吧？不跟你玩了吧？不跟你玩正好，正好呀。坏蛋。